大家好，我是阿健，做一个温暖的厨师。以后家里小朋友挑食，一定要学会这个鸡腿做法，比外面买的炸鸡还要好吃，而且做法非常简单，不油炸，不水煮，出锅鲜嫩多汁，好吃到舔手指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今天的主要食材，我用的是这种新鲜大枪腿。挑鸡腿其实也是有技巧的，第一看表皮，新鲜鸡腿表皮微湿不粘手，颜色是自然的淡黄色，用手指轻轻按压能快速回弹。新鲜鸡腿只有正常的肉腥味。往鸡腿上撒一大把食盐，把鸡腿表面搓一搓，鸡腿的表面会有一层汗腺，就会有很多脏东西附着在上面，而食盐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用食盐来清洗效果会非常的好，尽量用清水多清洗2遍。然后控水放至菜板上面，用小刀把大骨头给它剔下来。这个骨头可别扔掉哦。早餐煮面的时候可以用它来熬高汤。如果觉得这一步比较麻烦，咱们可以叫卖鸡肉的老板帮忙处理好，这样就会轻松很多。再用刀把连着筋膜的地方给它切断，这样煎的时候它就不会卷起。再用小刀把鸡腿肉两面都戳一些小洞，方便入味。全部处理好，再往上面撒一丢丢盐和一点胡椒粉，下手给它揉搓1分钟，让鸡腿能充分的入味，放一边腌制10分钟左右。腌鸡腿的时候，我们来调一个秘制料汁。小碗里面放一些蚝油、生抽、老抽，一大勺白糖，一点点黄酒，适量清水，一大把葱段，用勺子将它们充分的搅拌均匀，这个料汁就调好了，先给它放一边。腌好的鸡腿再撒上一层薄薄的面粉，这才是鸡腿起脆壳的关键。再抖掉多余的面粉，像这种状态就可以了。我们准备一个平底锅，喷少量的食用油，把腌好的鸡腿放进来，
放的时候一定要鸡皮朝下，先把鸡皮中的油脂给它煎出来，这样味道会更香。煎的时候一定要像我这样，给它按压一下，这样鸡皮会煎得更到位。开大火煎2分钟左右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底部已经煎至金黄焦香啦，然后用筷子给它翻煎另一面，继续煎1分钟。煎的时候要不停地晃动锅，让它受热均匀。煎的中途要多翻几次面，这样才能煎得到位。一直煎至像视频中这样8面金黄焦香就可以。再倒入我们调好的料汁，继续扣上盖子煮3分钟，把鸡腿煮熟煮香，煮至入味。哇，一股浓郁的香味扑鼻而来，鸡腿的颜色也是非常漂亮，看着就非常有食欲。最后把汤汁收浓稠一点，撒一把白芝麻增香提色，一道美味的秘制鸡腿就做好了，真的是非常的香，鲜嫩多汁。以后孩子在家想吃鸡腿了，不要总是给他点外卖了，自己在家做，干净卫生又好吃，而且经济实惠，做法也非常简单，就连从来没下过厨的女儿看1遍都能学会。做好以后稍微给它放凉一下，再放置菜板上切成条形状，再装入盘中就可以开动啦。鸡腿的口感丰富且独特，外皮经过煎制后微微焦香，带有一层浓郁的酱汁，红亮油润的色泽，咬上一口鲜嫩多汁。由于鸡腿肉纤维较短且脂肪适中，所以口感娇嫩，不会有柴硬的感觉，甜中带咸，回味悠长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点赞收藏起来试试。好啦，今天视频就简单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。视频最后祝大家天天开心，8颗牙齿晒太阳。